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2025年的3月19号。今天的天气啊，总算好了，是个大晴天，恢复了这里整天是太阳的这种节奏。天气一好呢，这里的人啊就都出来了啊，大家出来晒太阳啊、遛狗啊，然后喝咖啡。我前面在家里面已经喝了2杯咖啡早饭就2杯咖啡，因为最近呢在进行一个轻断食就每天喝点咖啡，然后吃一餐，因为这个对这个新陈代谢的疾病就是这种像高血压呀、高血脂这种病都会有帮助的我也是看那个台湾的一个中文的那种讲养生的有医师定期会讲养生，讲这个一些疾病的科普的上午那个想录的，但是人太多了然后肚子饿了，回家又吃了点饭。下午现在太阳也挺好的，我选了这个游艇这边，风很小前天在那个海边那边风吹了很大，把头都吹疼了那么这个地方风很小，就把今天想录的一个经济的话题录一下，就关于这个美股是否已经能够抄底还会不会就是继续下跌。那么之前其实我上次有过一个判断，就美股呢，它之前呢到了一个已经止跌就垂直下跌，已经停止了，进入一个盘整的阶段。那么为什么要今天录呢？因为这个需要一段时间的观察。一般盘整以后呢，肯定会出一个方向的那现在呢，应该来说还不是一个就是说立刻就微型反转了，就起飞了涨上去的这样的一个阶段。这个当中反反复复肯定还是需要一点时间的。那么我之前的视频也说过，这个美股能否强势上涨会有2个因素，一个就是俄乌战争一个呢就是中美之间的一些谈判吧。那么现在俄乌战争就也说要停火了。那么中美之间呢也说了这个反正就在未来几个月吧，应该就会中美元首会进行会晤，会谈判的。所以呢，我觉得这当中之间呢，又是俄乌战争来的局势更重要一点就它不光是对美股了，对世界的经济、世界的这些股票的指数什么的都有很大的关系。那么现在市场上呢有很多种声音因为最近呢就是由于美国向乌克兰这边施压，对吧？就是我们大家所看到的这样的一种情况，所以呢市场上就有很多声音说这个乌克兰不行了欧洲也不行了，然后美国也不打算支持乌克兰了这个俄罗斯好像占了很多优势一样我不这么看我认为就我的个人的观点，就我认为俄罗斯肯定是打不赢他也占不到什么很大的便宜的。这个呢就跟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很多人他就说俄罗斯几天就会打输掉当时反正也有这样的观点嘛，对吧我当时也就觉得不太会因为什么呢？这个当中牵涉到的利益太复杂了。确实俄罗斯单体的经济能力什么 GDP 或者它的这个生产能力它跟过去苏联时期是不能比。但是呢毕竟这当中像印度土耳其中国对吧，就有很多国家这种地缘政治上的利益就牵扯在其中。所以呢为了各自的利益呢，就要俄罗斯输也很难，因为俄罗斯它也
其实这个战争就是在俄罗斯家门口，对吧？所以他肯定会去撑到最后的啊。但是呢，就一面啊非常悲观的说乌克兰去不行了，或者欧洲不行了啊，我觉得这个绝对是一种太悲观的说法啊，因为像欧洲啊经历过一战、二战，可以说欧洲是对战争的残酷性啊，他们是深有体会的。像现在啊，什么美国要那个让什么欧盟让欧洲自己这些国家提高什么军费啊什么，这个其实都是一种说法，一种动员啊，这种其实就是为万一啊就是谈判不成，那么肯定还会继续战争下去，对吧？那到时候那俄罗斯肯定面临的啊是更多的这个对他不利的因素啊，因为整个欧洲的军力包括武器啊什么的，这个还是很厉害的啊。就俄罗斯他是不敢跟欧洲或者说啊美国跟欧洲加起来去抗衡的啊，因为像俄罗斯一开始他打这个特别军事行动吧，对吧？他打的这个特别军事行动的这种称号，他就没有把它定义为战争，因为呢，他其实就不想正面的啊去面对啊，去跟这个欧洲啊或者说美国啊就完全正面的去对抗。双方在这个之间其实是有默契的啊，所以美国之前一直也包括欧洲这些国家也不想就是让这个乌克兰把武器打到俄罗斯本土，对吧？就只允许他在境内使用，并且就是使用这些武器啊，还需要得到这些国家的同意啊。但是呢，就打了3年，那么美国面临了选举，以后呢，结果就是现在换了川普，对吧？他是在选举的时候，他是说他一定要快速的解决就是这场战争。那么，所以他确实也是现在积极在这么做了，对吧？不管他是向乌克兰施压呀，或者他表面上做的一些什么，对欧洲各国的一些态度啊，其实在我看来，这个都是就是一种谈判的一种方式啊。我觉得川普他就是一个谈判高手，对吧？因为你现在在要求俄罗斯停火，要求谈判，那你不可能就是说你在向俄罗斯施加很大的压力，然后像过去那样，他肯定要换一种就是柔和的方式，对吧？那么他肯定会就是表示就是他不赞同这个战争啊，他跟欧洲之间的这种好像就关系有不好啊，然后他好像就展示着他会跟俄罗斯关系好这种方面的这种，我觉得其实都是一种现象啊。因为实际的来看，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大家可以去看看欧元现在欧元从川普上台之前，一欧元比1.02美元。川普上台这几个月，川普说要跟这个欧洲增加关税，要打贸易战欧元现在是1美元比1.09了。今天，那如果说这个欧洲真的是想跟这个美国打贸易战双方对抗下去，那么欧洲应该是现在欧元要就拼命的贬值才对，对吧？因为这样有利于它的产品输出嘛。但是其实没有，其实欧洲是配合着我觉得欧元是配合着美元在进行一个就是增值，并且欧洲其实已经降过息了按理说应该欧元应该降息以后它是应该更贬值的，对吧？但是没有。所以呢，我觉得不能从表面的现象去观察，说什么美国跟盟友就不和了就开始，我觉得这个都是其实是一种战略的一种手段就包括
像美国说啊，我不支持欧洲的军事了，那欧洲要自己去造武器，要怎么样？因为我们都知道，如果说欧洲自己要造武器，去生产军事装备，那么必然从 GDP 当中要抽取更多的钱，对吧？那要花这些钱，那么纳税人就是这些国家的民众肯定会在福利或者是各方面，其实就等于是大家的钱嘛，或者说在正当的理由上面肯定要站得住脚，是吧？那么所以肯定我觉得这种方式就有利于就是这些国家最后推出这种计划，对吧？因为现在的趋势就是什么呢？就是大家看我们已经包括美国，对吧？也已经姿态放得很低了想跟俄罗斯谈判，那么俄罗斯能不能就是最后和平？就是这个压力其实还是抛给了俄罗斯。但是很多观点说俄罗斯其实是大获全胜的，并没有损失多少。说乌克兰招不到兵了，这个乌克兰损失了很多就肯定是就是乌克兰一面倒，俄罗斯好像取得了全权的胜利我觉得肯定不是这样。真正的这场战争最后的这个结果就是损失，那要很多年以后可能才会大家知道接近真相的真相。因为现在战争都没结束，而且还在这个谈判期间，肯定是双方都是往自己有利的方式去说的。至于为什么现在就是往乌克兰不利的方式去说那我觉得其实肯定是一种计划，对吧？那在这么多国家支持乌克兰的这种情况下面我觉得双方的这种损耗比就是怎么说1:1，我觉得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就不偏袒的说就1:1，对吧？不然的话这么多武器也不是摆设，对吧？所以我说这个有时候媒体呢就会在一个阶段我觉得大家呢要有自己的思考的这种方式所以呢面对俄罗斯来讲我觉得最后的这个协议也是的，就不太会是就是什么对俄罗斯绝对非常有利的一种谈判，对吧？所以这个难题我觉得还是在俄罗斯这里，因为川普并没有说他不会去参与这个战争他现在说他说当选以后他会尽快去解决，那他现在也是去解决了，他现在说了要谈判那如果俄罗斯他不肯同意呢，他还是要继续或者条件大家谈不拢呢，对吧？那最后还是要战争那还是要战争的话，那俄罗斯怎么打得过这么多国家呢？这么多国家到时候继续支持的话，你这个毕竟还有川普还要当4年呢，是吧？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觉得他们也不会不做两手准备，必然也会考虑到，就是俄罗斯如果没有和谈，对吧？继续要这个战争维持下去，但是呢，我认为应该来说10之8九是要那个战争结束的因为我觉得俄罗斯也没这么傻呀，对吧？因为这个事情就他不可能去一个国家对抗这么多国家去继续打这场战争的那如果没有这次美国的选举，还是之前一直这样这场战争持续下去的话，那我们现在其实也好像也看不到一下子就乌克兰那么多负面的事情，对吗？就战争还是继续在推进下去，对吧？我个人觉得这个战争应该是会很快的在未来几个月会走向和平，只有极少的概率除非这个条件就是实在难以接受那么可能就会面临更大的这个战争因为但这概率很低概率很低，所以呢阶段性来讲，我觉得像美国美股很多股票我觉得已经是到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位置很多股票都到了一个好的位置，所以我最近也一直在观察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像黄金这2天又涨得很高，对吧？都超过3000了，超过3000了以后，新闻就不太会去说到什么俄乌战争引起的什么什么现在都是说什么川普打这个贸易战这种
新闻，对吧？就是说好像会引起这个黄金上涨啊。俄乌这个话题基本上啊应该是走向和平了啊，因为大家打了这么多年，打了3年，消耗其实都是很大的，俄罗斯绝对不可能占到很大的便宜啊。好吧，那今天就先说到这里。